桨手们随着鼓的节奏，合力划着船桨，要抢先第一个抵达终点线。由中华民国龙舟协会所主办的龙舟世船赛，吸引近300位的选手参与，分别组成6人和8人各16队的队伍，让碧潭边挤满了参赛与观看民众。需要同时兼具力量、肌耐力、爆发力以及团队默契的龙舟运动，近年来成功吸引不少民众投入参与。加上去年台湾龙舟代表队在亚运夺得3面金牌后，更进而带动全台风气。之前是同学，然后带我来这边一起想说玩玩看龙舟，它是比较不一样的运动，就是在船上大家都可以很欢乐。然后就是大家，这是一个需要合力的一个运动。以一般人的印象，大概就在端午节才会有这个比赛。然后慢慢接触之后，我觉得这个风气台湾越来越广大，而且在于是台湾在去年的亚运还夺得那个亚运金牌，我觉得这样子的影响力带动这全台湾的龙舟。中华民国龙舟协会理事长表示，随着时代演变，喜爱龙舟的民众分布也越来越广，每年参与人数倍数增加。以往是一般的农民在这个划龙舟啊，现在不管是什么白领阶级什么都有啊。那么有了成绩之后目前呢，这个不断的在增加这些青年们的这个兴趣啊，所以说现在的这个龙舟的这个运动的这些人数是不断的在进步啊。无论是鼓手、舵手还是桨手，整艘船齐心合力，缺一不可，是龙舟运动的主要特色。选手们也表示，期待龙舟运动推得更广，成为奥运赛事的项目之一，让台湾夺得亚运金牌后，再接力站在奥运奖台上。原视新闻是许嘉荣新北市新店采访报道。